少商，少商。 少商，我来了。我怕是回光返照的。你不是在寿春征战吗？怎会在此处？这下子说的对，喜欢谁，是开眼睛看见的，便就是谁。我来晚了，还好你没事。 还知道疼啊？一个人就敢来闯战乱之地，都已经天不怕地不怕了，现如今还怕疼？如今阿父下落不明，全家人都入了狱，如今陈家只剩我一人了。我不想办法救家人，为父母洗刷冤屈，难道还要安心坐在家里等你来娶我不成？你都不知道，我这一路走得多么难。去监狱看家人的时候，被袁胜给打了个正着。后来回家，在腌菜缸里翻大母流的盘缠，出城的时候，守卫搜身又拿走了一半的盘缠。风吹日晒，好不容易到了头牛县，只能躲在夜香筒里进城。现在想着那个味道，我还头疼呢。那你后来怎么又进了牢狱呢？我一想，此案的关键是李峰，但我又不知道怎么去守卫森严队牢狱，就只能偷了2个饼子被抓进去。你还笑？你都不知道我这一路多艰难，在牢里吃不好也睡不好，我生怕他们发现我身份之后把我给砍了，我也怕他们没有砍我，把我送回都城，到时候我救不了阿父，也见不了你。好了好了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程家不是只剩你一个人，还有我呢。我是你未来的狼血，自然也是程家人。你永远也不会死在孤军奋战，我会一直在你身后。你阿父，便是我阿父。少商，我们一起查清铜牛之事的真相，救出你家人。现在说这么好听有什么用？出事的时候，你不是也不在吗？我错了，以后我再也不离开你了。对了，我在牢狱里也不是全无收获，我见到李芳了，他这个人很是古怪，说什么日后定会升官发财，等罗班重新收复铜牛县之后，更是可以吃香的喝辣的。什么人？我是来送这次火灾伤亡人员名册，怕打扰2位，便一直候在外。已是打扰，你赶紧出去吧。程娘子可是因为与娄家误会，迁怒在下，
若是如此，我替阿瑶向你赔罪。娄公子，此次火灾伤情怎么样了？医师们已尽力救治，但只有尹县城和3位小吏活下来。此次死者8人，包括李县城。火灾起因呢？我与2位梁秋小将军一同去查，是彭和安插在马蓉身边眼线所为。他们不服马蓉投绳，便想同归于尽。待我们抓到人时，他们已畏罪自尽。好好安葬他们吧，待尹县城伤势好一些，让他暂任县令一职。这段时日麻烦娄公子了。待娄公子回到都城，封赏，圣上自会安排。林将军谬赞了，比起将军，我做的微不足道。先告辞了。干什么？别老盯着人看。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我不是记挂与阿瑶退亲之事。我知晓，你只是怀疑他与铜牛一案有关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再这么着相，连罗奔都要看出来了。我的确是怀疑娄本。方才还未与你说完，在狱中的时候，李峰对自己被关一点都不担心，还信誓旦旦地说，等朝廷兵马一到，马蓉必定会投降。你的意思是，李峰知道娄奔要劝降马蓉，且确定马蓉一定会投降？不止如此，当时着火之时，人人都在呼喊，我当时也被烟熏得有一些神志不清，不过就听到李峰还在叫骂，说什么过河拆桥、杀人灭口，若不是与人勾结，何来杀人灭口一说？只是不知道我阿父在何处，是不是与此事有牵连？这娄奔很是精明，过去我非常欣赏他的才华，可现在看来，我还是小觑了他的野心。要从他手里找证据，不会容易。只要是人，就一定会有破绽。一定要想办法找到证据，找到我阿父。大人啊！将军，李县城也真是福报，他自幼就无父无母，吃百家饭长大。他的夫人也是个稳重的性子，我本以为有他照顾，李县城余生便安康了，谁曾想被那严中叛国所误，连个子女都不曾留下。严中平日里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严中此人，说起来就是心高气傲，不通人情，更是不喜与世家子弟打交道。这平日里啊，衙役们为街坊做些事，街坊就算提着只老母鸡来答谢，要是被他瞧见了，也是要罚俸禄的。这么听起来，他并不是一个中立之人。我曾经也是这么认为啊。之前他家中老母病重，他是典当家产，严请名医啊，将马车换成了牛车，他也不觉得寒碜。他驾着牛车依然坦然自若，若不是亲眼瞧见娄公子找到那8字忏悔书啊，我是根本不会相信严大人会带着2000金铜投敌呀。
说起来也是可惜，我尚未来得及见上李兄一面，就走了。李兄放心，你的家眷我会带你照顾好。李夫人，铜牛县是伤心地，你不如带些盘缠回家，你看可好？我也正有此打算。这些时日，我已经在变卖家宅了。既然孑然一身，不如回老家算了。多谢大人关心。不是什么大人，李夫人是聪明人，做的选择一定是对的。邹公子可真是个能人呐！若非他劝降马蓉，铜牛县怕是保不住了。他们为何要运2000金铜出城？你们可知晓缘由？记得那日程将军与严忠两人以铜牛县与寿春毗邻，皆担心京铜安危为名，将铜押送出城，说是先送回都城。谁知这严忠将家眷一同带出城去，这显然是投敌去了嘛！哎呀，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呐！是谁告诉你这些的？李县城啊。咱们都跟了1天了，他不是在搬家，就是在变卖家财，看不出什么古怪来。走。去！不是，长官。哎，就这么些。长官，你听我说，这个真的是宝贝。哎，行了，走。大家来帮我评评理！大家快来帮我评评理呀！我夫君才为铜牛县捐躯，他便欺负我这寡妇，竟然还想把我的宝贝讹去啊！你这什么宝贝？给你300钱，已经是便宜你了。这可是我当亭长的君舅留下来的传家宝，怎么可能会不值钱呢？我夫君在狱中就反复的叮嘱我，让我留给一家老小。要不是我娘家距离此地有30里，我一介妇道人家身无分文回不去，我怎么可能舍得当掉呢？行，你快走。我一定要报官告你！你们看呐，他太欺负人了！李县城真是勤政爱民呐，可惜啊，此等好官，却老天不长眼。这字迹为何不一样？啊，这是严县令的字迹。他倒是会装模作样，演得一出好戏。
你先下去吧。啊。你作何想？你看这县城规划图，严中鼓励农桑，兴办乡学。这儿要挖3条水渠，还要铺2条路，条条框框写得这么仔细。若真是想透敌的话，为何还要做这些规划？这李峰定是怕别人起疑，才把严中的手书全部藏了起来。李夫人如此迂回地给我们线索，定是因为被人威胁。看来在这县衙之中，有他顾忌之人。他方才说，若非娘家距此地30里，他也不会当掉玉珏。30里，夫人脚程也就2日，为何需要这么多盘缠？李峰既是族人养大的，怎么会有当庭长的父亲？方才李夫人说留给一家老小，可我记得他并没有孩儿。30里，他的军就是庭长。庭长，我知晓了。阿霞飞，在铜牛县外30里处的驿亭，给我搜。是。来啊，加油！我们就在此处，不往前了。可都查清楚了，尸体都有何人？6旬老妇1名，40左右妇人1名，不到10岁孩童1名，还有1名40岁成年男子。看服饰，应该就是严中及其家眷，其余人应该也是30、40岁，不过因为时间太久，无法辨认身份。看装扮，是这次跟随程将军前往铜牛县的护卫。少商，少商，好了好了，你别看了，少商。我阿父在何处？我阿父在何处啊？少商，你们再仔细挖挖，这下面定还有人。少女君，我们已经查过了，人都在这儿了。少商，你好好想想，没有找到陈将军是好事。你阿父定还活着，他武艺高强，此时说不定正在某处疗伤呢。对，我阿父可能在某处疗伤，他还在等我去找他。我去找阿父，立刻修书，将此事告知圣上。是。少商，我们还有机会，只要能够查清铜牛一案的真相，一定能找到你阿父的线索。只有我没有找到的证据，听我说漏了，让我去。少商，
你现在这样找不到证据，你只会伤到你自己。你冷静一点。我如何冷静？我要如何冷静啊？我阿父如今生死未卜，我阿母、大母、堂子、阿兄们全部都入了狱了，随时都会死的。我要再找不到我阿父，可就来不及了。他真是来不及了！你放开我！我比任何人都懂你此刻的心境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承受我当年的痛楚。阿父，少商，可有找到我阿父？还没有。那些尸首再次确认过了，确定没有陈叔父。一定有漏掉的地方。我去找我阿父，你让我去找我阿父。少女君，你可知少主公背了你走了好几个时辰，回来连口水都来不及喝。闭嘴，阿飞！我就要说，那日少主公听闻曲灵侯出事，为尽快拿下寿春，只身一人潜入城中，被千军万马包围，还被彭坤刺了一剑，险些丢了性命。好不容易死里逃生，又担心你会来铜牛县，马不停蹄就赶来了。这几日为查程家事，他都没合眼，你就心疼心阿喜，疼他。带他去领罚。是。有没有受伤？严不严重？给我看看。我没事，真的，我没事。那日在寿春，洪坤想要杀我，但他的兵器没能刺穿你送我的护心甲，所以这么算来，还是你救了我呢。你是我郎婿，日后要一直记得，就算是为了我，也不能这般拼命了。那时候得知你出事，我只恨不得自己再快一些，哪还顾得上什么性命啊？疼不疼啊？不疼。那日在华县，你替我疗伤拔剑之时，问的也是这句话。有时我想，若是能得你温柔相待，便是身上再开几个口子，也是值得的。别再胡说八道了。我说的都是真心话。你知道吗？自从我舅父去世后，我阿母变得疯疯癫癫，这世间就再无家人关心我，是否会疼？那日你说，你别无选择，程家的生死全系于你一身。我明白你的心境，因为一直以来，我都是霍家最后一人。以后不会了。就如你同我所说，从今往后，你不再是孤身奋战，也不是别无选择，
我永远会在你身后，我也可以保护你。少少，其实是吗？我真的很需要你。娄太傅，恭喜恭喜呀！此番娄大公子不战而屈人之兵，立了大功，娄家真是无上荣耀啊！娄太傅不愧为太子师，教导有方啊！哼，我怎么敢跟你左大人比呀？虽说是祖上从文，但却有武将遗风啊！你家女娘能大闹长秋宫，你也敢跟凌不疑在御史台拳脚一战，令人佩服啊！呵呵，万将军，你笑什么笑？哼，我笑有人记吃不记打。听着些片面之词，就急哄哄地逼着圣上定罪。如今眼中满门被屠，分明是不肯投敌，才惨遭毒手的忠良之事。哼！当日与严忠一起离开铜牛县的官员，只有程使。严忠身死，李逢被杀，就是那下落不明的程使最为可疑。而且那严忠的尸体还是程娘子发现的，谁知道他不是贼喊捉贼呀？你这是胡扯！我贤弟生死未卜，下落不明，说不定就是那些歹人所害。手上为替父亲洗刷冤屈，好不容易找到严忠尸体，你还给他泼脏水！可怜我兄弟一身正气，英勇报国，还要被一群混小子背后捅刀子。哎，万将军慎言，你怎么可以言辞如此粗鄙？哎呦！我就是粗鄙无能！你松手！我们这些粗人武将，就是用真刀真枪，靠着一身伤拼下的赫赫战功。不像某些人，只会耍嘴皮子，构陷忠良，往自己脸上贴金。你血口喷人！你分明与那程使臭味相投，所以才帮他说话。我从不血口喷人，我这人能动手，绝不动口。哎呦啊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呦呦！哎呦！哎！哎呦！哎呦！陛下，万将军把左大人的胳膊卸了。谢了啊，谢得好。这些御史整天的挑拨是非，恨不得把朕呀也天天的参上一本，好留得一个美名，名垂千史。朕要不是穿的这身龙袍啊，还真想出去啊踹他们一脚。陛
陛下，那您不想见他们？不见，烦。去阿衡那儿。陛下，岳飞也说了，不见，烦。怎么说话的？你说说，这程娘子私造皇后潼关文牒，现在又赖在铜牛县不肯回来。快点让十一郎别窝在铜牛县了，赶紧带着程娘子回宫吧。我就不罚他了。你看看外面，就那些弹劾他的人，镇压着，看着就来气。憋屈啊！真这个皇帝当得憋屈啊！陛下，我要参反苏白，讨打同僚，不无朝纲。陛下，你可不能坐视不理呀！你看这，去，让他们滚进来。陛下，陛下，臣差一点就见不到陛下了。范松柏的参见陛下。左大人，莫要惊吓陛下，以免殿前失仪。是啊，陛下明鉴，左大人自己摔倒，臣想扶他，谁知道他身子骨弱，我这一拉他就脱臼了。你胡说八道！哎，众位同袍可都瞧见了，松柏胡说了吗？下官亲眼所见，确如万大人所言，句句属实。不错，确实是如万大人所言。陛下，迎将军连夜送来信，言中全家被屠，这个城使真是，哎呦，丧心病狂啊！他非但盗窃2000金铜，更屠杀忠臣全家。臣以为应尽快将曲灵侯全家处斩，召程娘子回都城领罚。你是想再被卸只胳膊吗？陛下，左大人言之有理，不过如今战事刚了，诸位同僚甚为繁忙，唯独御史台清闲些。不如将程娘子带回都城的传令之事，劳烦左大人亲自跑一趟。我又不是内史官，为什么要上前线呢？真以为袁侍郎所言有理呀。左大人，既然你如此的惦记陈家娘子，那就亲自接她回来吧。你跟子慎程娘子，都有缘分啊！缘分？不是有那么一些旧交情吗？就这么定了。陛下英明。还有啊，娄太傅那位贤侄也一并请回吧。功不可没，朕当论功行赏。陛下夸奖了。我那位侄儿素来喜欢游历，不过是交友甚广而已，全是凑巧，担不起陛下这般夸奖啊。铜牛县有炼铜厂，所以历任的县令呢，都将这城池浇筑的高厚坚实。若真要强攻，死伤必会不少。可是你这位贤侄呢，深谙纵横之道，此番不费一兵一卒，就把这铜牛县失而复得了，功不可没啊！有罪当罚，论功行赏，那是天经地义的事。朕不会放过那居心叵测之辈，但是对忠良之士，已绝不辜负。此事，朕意已决，无需在意。是。诸位大人请。哎呦！都别给朕闲着，总不能什么事儿
就让朕一个人带着吧。娄兄，在下曾在寿春与彭坤一战。彭坤虽狼子野心，但也并非贪生怕死之人。而在他麾下效力了10余年的副将马荣，也绝非等闲。不知当时娄兄是如何做到不费一兵一卒，便劝降了马荣的？此话我已和林将军说过了。我游历四方时，结识了马荣将军，算得上是故友，也便说得上几句话。其实是圣上贤德，才令得马荣投靠，天下归心。在下还听闻，内县令严忠也有一位故友，而且还是位世家子弟。只不过那严忠不希望被人说他向士族投诚服软，便掩盖了两人的交情。两人每每见面，还要避开众人。娄兄可知此事啊？我游历四方时，结识了马荣将军，算得上是故友，也便说得上几句话。其实是圣上贤德，才令得马荣投靠，天下归心。在下还听闻，内县令严忠也有一位故友，而且还是位世家子弟。只不过那严忠不希望被人说他向士族投诚服软，便掩盖了两人的交情。两人每每见面，还要避开众人。娄兄可知此事啊？果然什么都瞒不过林将军。那位故友便是在下。当初我见严县令富有经略，探空有一腔抱负，却无从一展宏图，与我自身经历甚为相似，便与他相交，却没想到他竟会投敌。娄某深感痛心，却又不愿意诋毁故友，便未曾将此事告知于他人。那不知娄兄如何看待严县令留下的手书？听闻那手书还是你发现的。我猜想，严兄是不忍心老母幼儿一同受难，不得不与马荣暗中勾结，意欲以2000斤金铜换取老母幼儿一条生路。谁知这马荣心黑手狠，直接杀光了严氏满门。往生贪念，心中有愧。这严县令还真是可惜了。不过若没有严县令投敌，就没有娄兄此番功绩。这一次，娄兄回到都城，定会步步高升。在下先恭喜娄兄了。若能选，在下真希望严兄不曾行差踏错。圣上已召在下回都城，还要收拾一番，便不陪林将军闲话了。失陪。一听发现人中满门失守之事，除了你并未公开，罗奔是怎么知晓的？他定是在你追问之下心慌说漏了嘴。他与严县令之死定有关系。其实我刚到铜牛县，
就已经开始怀疑楼奔了。他并无官职在身，空口无凭，不可能说服马蓉投降。还有那日在狱中，李峰临死之前说的过河拆桥，定也是说的楼奔。他一定知道我阿福的下落，我去找他。你冷静一些，眼下没有证据，你去质问他，他不会承认，而且还会打草惊蛇。可他马上就要回都城了，如果他回去了，我要如何知道我阿福的下落？不止他，我的人回报，传召我们回宫的信使已经在路上了，很快就到通宁县。那我们也回去吗？不回。我认为马蓉不是愚蠢之人，他极有可能留有后手。通宁县应该还有楼奔的罪证。那身上的诏令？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。这卦象显示绝处逢生啊！阿母、大母，我们一定能出去的。你那卦象根本不准，你还说我比袅袅先成亲呢。如今我还没娶新妇呢，就要去见泰山神了，可怜我的七七呀，我的七七！阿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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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见你喊我名字了，你是否也想我了？快我瞧瞧你，你怎么憔悴的这么多？你看，你这眼眶都黑了。哎，你想多了，四兄每天呼噜声震天响，没睡好的明明是我。阿松，你受苦了。七七，你来干什么？还打扮成儿郎模样，赶紧回去。我未来郎婿在牢里，我能不来吗？是我求阿父外头狱卒放我进来见你一面。谁是你未来郎婿？我家阿母不会同意我入赘万家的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你上次明明说，你说你会把你阿母的话当放屁，全天下女子你就听我一人的。我改主意了，我为人最孝顺不过，你这女娘又凶又野蛮，女工做的比起娘娘也没好到哪去。哎呀！哎，你干什么？这是廷尉府大狱，你可不能乱。再说我三弟还在呢，你克制点。我知道你时日不多了，从今夜起，我万七七嫁你为妻，此生不悔。你可知道现在是什么情况？我家男丁都要被斩杀，所以我才来这儿。若你不幸赴死，我替你守寡，一辈子不再改嫁。我万七七说到做到。若你还是不依，
我便割发出家，一辈子不再嫁人。我同意。我同意。在城市千家难定，即将被问斩之时，竟得如此忠义心腹，老身此生足矣。七七呀，我代城市列祖列宗谢谢你。谢谢你啊，谢谢你！只要你们2个人情投意合，哪管旁人闲言碎语。今日我做主，润松儿如坠万家。七七，过来。来，身上拿着。大我给的，谢谢大母。这可是足金足粮，收好了。谢谢大母。元一，这件事儿，你是答应还是不答应呢？全凭军功定夺。你竟不与我作对？军姑，以前我们总是针锋相对，可如今看来，再吵再闹，也只有你我2人一直在挺程家，在为自家的儿女争取。我们是一家人，是哪来的隔夜仇啊？没有过不去的关。算你懂事一回，我也并非小气之人。你我以前的恩仇，一笔勾销。但是入赘的聘礼我还是要要的。早就准备好了，我与你阿母1人1半。不，全给军姑。
哟，马修，娄兄，空口就能拿下一座城，真是太厉害了。是啊，今后可要靠娄兄多多提携。是，多多提携娄大人。娄某在这儿，多谢诸位，请。自便。哟，秦兄，来，你们不知我大兄有多厉害，此次凭借一人之力劝降叛军，连圣上都奖赏他当做朝为官呢。哎，你们看这铜镜，这是当年他送给我阿嫂的定情信物，亲手打磨的。你们可曾见过这样深情的如意郎君呀？哎，往日我怎么不曾听你说这位大兄事迹呀？是你堂兄吧？堂兄怎么了？堂兄赚的也是我娄氏风光呀。妹妹莫要拿那名铜镜炫耀，父亲会不高兴的。阿嫂，你来啦，快坐。这有什么的？还不过是害羞罢了。阿嫂同我们一块喝酒啊，来上酒。我近日身体有些不适，以水代酒吧。好，来，阿嫂。阿嫂，没事吧？怎么了？可是哪里不舒服？我去找医生来。我身体并无大碍，夫君不用担心。等晚些宾客散了，我有好消息同你说。什么好消息？你别问了，自是双喜临门的好事。好，行，那您自便。去忙。哎，娄大人和娄夫人好恩爱啊！就是啊，羡煞旁人。可不是嘛！我阿兄啊，当初亲手打磨的这个镜子，更是用10种文字刻下了蒹葭，就是送给阿嫂的。10种文字。是。娄少夫人，冒犯了，那面铜镜可方便再给我看一眼？哎，少商妹妹，你能来可是太好了，我还担心娶灵侯一事你不会来了呢。戴罪之人怎样敢参加宴席？阿嫂，你拉他来做什么呀？不嫌晦气吗？娄少夫人，我知那面铜镜是娄大人送你的定情信物，能否让我看一眼？陈老师，你不是看过吗？还看？一面铜镜而已，有何不可？待你与林将军成亲之时，我也命人打磨一面送给你。林伯仪，袁善见。今日可是我们娄家的大喜之日啊！你们这样带兵前来，是不是有些个不妥呀？廷尉府侍郎袁慎奉圣上之命，捉拿杀害铜牛县令一家的嫌犯，还望娄太傅见谅。此处宾客众多，林将军此番动作，难免会惊扰他们。借一步说话可好？娄奔串通彭坤大将马荣，诱骗铜牛县令严忠，将金桶与家人托付，然后尽数屠戮之。最后假作说服马荣开城投降，
还将罪名栽赃给曲灵侯程氏，做下一石三鸟之计。这怎么可能呢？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阿兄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林将军想为程氏洗刷罪名之心，我全然能够理解。但要定我罪，总不能光靠推测臆想吧？可拿得出真凭实据来。你手脚利落，当初涉事的一干人，几乎全部被灭口，甚至连马荣，连马荣也是我杀的吗？马荣可是众目睽睽之下死于彭坤余孽之手。马荣，彭将军待你不薄，已经备主求荣，去死吧！小心！娄公子，你交友广阔，多次前往寿春结交马荣，怎会不知马荣副将乃是彭坤义子？人虽然不是你杀的，却是你推波助澜，借刀杀人。是。有刺客！来人啊！来人啊！有刺客！袁侍郎，查案是靠编故事。谁说我没有真凭实据了？连李冯夫人都拼命留下线索，你怎么敢信那马荣对你就毫无防备呢？证据我们已经查到了。林将军在县衙中发现了这些日子以来你写给严县令的书函，从你们相识、相约、会面，煽动严中携老母幼儿随程将军运送物资的不屈出城，甚至到约定时辰地点，一概皆有。我猜你是想让马荣进城之后销毁这些书函，没想到他却故意瞒了下来，以备后患。林将军，可要看看我过往书信，这并非是我的字迹。可是我熟悉楼奔的字迹，这不是他的。别妄图将此事栽赃到我身上。那你给娄少夫人的定情之物呢？这面铜镜，背面有娄大人亲笔刻上的多种字体。我记得娄二夫人曾与我说过，我家大郎啊，擅长书法，他还在剑字后面用不同字体刻了一首蒹葭呢。这其中与信函上有没有相同的字体？娄大人，你心里定比我更清楚。夫君，夫君，他们说的这些可都是真的。没错，都是真的。阿母，你为何要做这样的事啊？难道妃子不能立下功业吗？为我们受过大房诸多委屈，为阿瑶一家，为你我江南，为我
自审报复。年纪，事到如今我已无颜见，你还年轻，改嫁已不迟。说的这是什么话？你现在说这些话，这不是要了我的命吗？你可知，要你的命，就是要了我的命。林将军可知，人人都盼着生在太平盛世，独我平生最恨没早生几十年。当年群雄并起，将星云集，以你之才，若得逢当时，定能指点江山，做出一番事业。我在这里先谢过林将军，知己之情。我深知你雄心壮志，但循序渐进，累积官制，才是成为国之栋梁的正道。而你已经步入歧途。我生就这副气性，没法子屈居人下，叫我从拜官小吏做起，将雄心壮志都消磨在言不由衷的恭维中，消磨在不痛不痒的周旋中。我宁可一生不踏入朝堂。哎呀，你又何必行此下作之事呢？咱们娄家也不是无名之辈嘛，你大可以慢慢的来嘛。伯父，别装模作样了。人人都说你忠厚，可我们自家人哪个不清楚你的小伎俩？林将军曾多次举荐我，说我是谋政理事的大才，该有个施展拳脚的机会。太子殿下却因伯父刻意埋没，没有启用。我的好伯父满口谦逊，婉拒太子殿下的举荐，说我年纪还轻，应多再历练几年才能当时。你看，这都是伯父的不是，都是我听信了你大伯母的挑唆。别再推给大伯母了，男子汉大丈夫，所有肮脏龌龊之事都推给妇人，亏你做得出来。伯父若一心举荐我入朝为官，大伯母还能吃了你不成？其实你也暗暗盼自己的儿郎出人头地，可惜几位堂兄弟皆为蠢材。你怕我出头，将来会压制你的儿郎们，是以一直阻碍二方前途，不是吗？你这简直是血口喷人！你们叔侄二人，一个算计，一个不甘，所以屠戮了延中满门，想要以此作为晋升仕途的踏脚砖，还杀了马荣、李逢。你说，我阿父如今在何处？你想知晓，我们单独一叙，如何？你这是何意？现如今我只想知道我阿父何在。
吾见过山川溪海，日月星河，将天下绘于笔下，现赠于少商你作为赔罪。愿你来日与我一样，求于困境之时能见天地，而不困于己心。这是我游历四海多年，亲手绘制的境内堪舆图。朝中重臣无一不想得到此物。这当真是个宝贝。若你将这宝贝献与圣上，我想他会网开一面，放你一条生路。得心之所想，艰难，则失之不易；得之既易，则失之亦然。难易一线，全凭己心。因即是果，果即是因。吾如此，汝亦如此。家门不幸，家门不幸！我原以为你们二房在外面立下了大功，没想到做出这般见不得人的事情。哼，无才便无才，学着你堂兄安丹度日有何不可？何必这样害人害己？如今你们二房犯下这样大罪，该不会牵连全家？你闭嘴！你若再敢侮辱我夫君金姑，不让你血溅五步！你居然敢！居然敢！站住！都别过来！你个忤逆呀！夫君，你个忤逆！家门不幸，家门不幸啊！家主，家主回屋，回屋。家门不幸啊！家门不幸啊！拿下！你也是聪明人，我们之间不必闹到玉石俱焚。将少商放了，交代程使的下文，我可向圣上求情，从轻发落。什么？求情？真是可笑！这些年我楼奔游历四海，众人只知晓我文采博学，却从不知我的抱负乃是山河为盘，星辰为棋。可惜，楚军对我伯父言听计从，我空有满腔抱负，却毫无用处。袁善见，我真羡慕。年纪轻轻就可以在廷尉府有一席之地，我自认才华不输给你，却不知落脚何处。
雄鹰不能在岩下飞行，鲲鹏也不能在浅池中浮水。我自少年起一心入主中书，却不想落到这步田地。哼，时也，命也。儿啊，你这又是何苦啊？咱们不当这个官不行吗？阿母，这些年大伯母欺负你、羞辱你，我若是官身，何至于此？我是长子，因为家中人撑起一方天地，我不想将来我与阿阳的子孙也在族中这般卑微怯懦。阿兄，我已成亲了，我也长大了，不必一直在你的羽翼之下。阿兄，你不用事事都自己承担的，你放了韶商吧。令将军说话算话，定会在圣上面前为你求情的。是啊，我已嫁与娄家，有何家撑腰，旭伯再不会用受这样的委屈。多谢地父。可我若连自己妻子也不愿连累，又怎会肯借助地府娘家势力？阿阳，你既是个大人了，就不要再哭了。娄家以后还靠你撑着呢。夫君，不要一错再错了，我们回头是岸，功名利禄我们都不要了。我只想跟你好好过日子，好不好？妍希，我可能不能陪你去东海寻访蓬莱仙境了，对不住。你听我说，你起来，你完了，我们这苦肉，你怎么可以这么狠心？不要这样，你起来，你起来呀！不要，不要，让开，让开！你起来，你起来呀，夫君！夫君，娄奔既已畏罪自尽，尸首也要带回廷尉府。娄少夫人，见谅。你们滚！都是你们逼死他的，你们还要带走他不成？你走开！滚开！不是，都是你们逼死他的，都是你们逼的。得心之所想，艰难，则失之可以；得之既易，则失之亦然。难易一线，全凭己心。因即是果，果即是因。你的马匹在何处？就在府外。你要做什么？我去找我阿父。方才娄奔与我讲，因即是果，果即是因。既然起因是因为2000金铜，
那结果也会在铜牛铜矿，他们定是将我阿福囚困在那儿。我去找我阿福。将军，你慢点儿，是不是这药太苦了呀？哪儿好都不如家好啊！我在通牛县这么久，心中想家，想你，想孩子们，当然也想阿母，想的心肠都拧成一团了。我们也想将军。一家人在牢中时，每一句话都提及将军。阿母说将军是个孝顺儿郎，宋儿少公也念将军是慈父之心。袅袅就更不必说了，他为你这个阿父奔走，也是他情之所然。那夫人呢？你我成亲30载，相互扶持，恩爱有加，还用说吗？我哪知家中会被铜牛一案牵连。那日严仲与我商量该如何处置那2000斤铜，我担忧铜牛县失守，军资被抢，便提议将那2000斤铜运出城外隐藏。谁知半路遇袭，马荣非但抢了资车，更将严仲一家杀害。我奋力抵挡，也受了伤，拼了性命逃脱，最终昏在草丛中。可我听袅袅说，找到将军时，你可是生龙活虎啊，可不像昏迷许久的模样。还不是怪那楼奔，我醒来就在那小屋，浑身是伤。他说我为周围矿上劳作的百姓所救，他闻讯过来照顾我2日，还告诉我铜宁失守，县城李逢叛变，构陷我于严中，携2000斤铜投敌叛国。圣上下令抓捕2人。将军你就信了？他是娄耀阿兄，又曾与我们议过亲，我怎能想到他撒谎欺瞒啊？后来我伤好转些，想寻机会回都城自辩，他又哄骗我不能贸然出面，否则马荣的眼线察觉，定会劫杀。如果我死了，就有口难辩了，程家人都会定罪，入狱受刑啊。他又向我保证，会将我活着的消息告诉你们，让你们安心。等洗刷冤屈的那一天，便能一家团聚。我怕此罪牵连你们，也只能在那片小天地里隐忍。别去死为夫了。将军真是不易啊！既然能从他的手里逃过一劫，他倒还有一些良心，未曾杀我，像是看在袅袅与娄瑶定过亲的份上。那是因为他事败，自然心存善念。若他事成呢？他能藏匿将军一辈子。要是事成啊，他第一个杀的呀，便是将军你。大郎啊，大郎啊，大郎啊！
大郎呀，你总算醒过来了！哎，阿母，哎呀，吓坏你阿母了！你在这整整睡了3天3夜不醒啊！别好了，阿母，我这伤还没好全，您这一嗓子差点把人给送走。那个不孝子，你可知你阿母这些时日是怎么过的日子吗？你眼里只有你心腹，你阿母受的苦，你怎么半点表示都没有呢？怎么半点表示都没有？不孝子，不对呀，阿母，你在牢里待了些时日，瞧着比过去还丰盈了不少。你看看，元一为了照顾你们，都瘦了好几圈，阿母怎么看也不像受了苦的模样。放屁！就为你惹的祸，我把我的棺材本都赔进去了。我的棺材本我的棺……你怎么半点不知心疼呢？就阿母藏的那些破烂儿。什么破烂儿？你们这些败家子儿啊！素日里，你们只知道说阿母抠门儿，若非阿母藏的这些宝贝，你女儿拿什么做盘缠去铜牛县，就出你这个不孝子！当年你们若非靠阿母嘴巴里省出的那些粮食能活到今日，不是靠你阿母手指缝里抠出的钱财能救你的命吗？能救你的命，能救你的命吗？君姑可是见过乱世的，若不是君姑平日里积攒节俭，哪有我们程家的今日啊？懂事啊，还是愿意懂事啊。都说儿郎靠得住，依我看，儿媳远比儿郎靠得住。不对啊，我不在的日子里发生了何事？你们怎么不吵了？倒也没发生何事，只是我们想明白了。想明白什么？一致对外。哎呦！手不疼吧？阿瑶，是对不住。陈娘子言重了，你从不曾对不住我，一切都是大兄咎由自取。幸好我没因大兄一案，与伯父一起被贬回家乡。太子殿下保重，老臣就此告别了。窦太傅保重。为何要选去华县上任？说起来，在华县时，好似我这一生中最快乐的时光。现在想起来还像做梦般。那时的你，率真勇敢；那时的我，纯真无惧。可惜，若再有我选择，我宁愿此生不曾遇见你。
也没有去过华县。你多保重。程少商，若你我不是经此生死大事，或许我们还能做得成朋友。谁稀罕与你做朋友？我也不稀罕，谁让你眼巴巴来送我们呢？你们夫妻二人一起来娄家擒拿旭伯，逼得他当众自尽，如今却一起来送我们，此举不是往阿瑶心窝子上捅刀子吗？幸而阿瑶是深明大义之人，不会真的怪罪你们。他只是不知道如何面对你罢了。我信他心中自有一杆秤，知晓自己兄长所为，不能见天地于人心。天长日久，他会想通的。阿瑶就是这般心地磊落、大道至心之人。程少商，来日相逢，我定请你饮酒吃肉。只是现在的我们不欢迎你。别再伤心了。若非你举荐，他们夫妇二人也去不了华县。如今华县已是太平之地，想必他们去了，也能够施展心中的抱负。近日为何不见娄大夫人和严继阿子？娄家族老在得知娄本遗言之后，斥责娄太傅阻碍子弟的前程，酿此大祸。而娄太傅将此罪尽数推给了其夫人，罪名是不悌不显，离间骨肉。就在前几日，娄大夫人被遣送回娘家了。还真是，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啊。也不全是这样的夫妻。娄少夫人待娄奔就不是如此。夫君，你先走一步，我与孩儿很快便与你在泉下相聚。
你踏遍山河，说要替我寻一处蓬莱，你不可能食言。就在前方，给我引路吧。夜间刘急，刘家的一众护卫都下了水，也没能把人捞上来。现如今，王延基母子死不见尸。延吉阿紫曾屡次帮我，是娄家除阿瑶之外，待我最好之人。现如今，却因我殉父。娄大公子出事那日，我召集巡抚，都不曾宽慰于他。娄少夫人是明事理之人，而阿瑶也是一个真心至善的二郎。家中发生如此惨事，他也不曾真的记恨你我。今日的他，想必很是克制。我记得阿瑶曾与我说过，他最喜爱去的地方，就是他阿兄的书房。他阿兄游历山川，心怀天下，见过无数风景，结识了无数有趣之人，只是没想到，兄弟二人变成了今日这般。是娄奔自己走错了路，一步错，步步错。天下之事，有时候只是走错了一步，便再也无法回头了。子珊，我不求荣华富贵，只求平安喜乐。你我万不能行差踏错，此生便绝无后悔之日。怎么了？我阿母病又重了，你可愿意跟我一同去看望她？看我做的好不好？了解了。阿离肯定会喜欢的。阿离，你来了，快来快来！阿母给你做的杏仁糕，你最喜欢吃的。来呀，快尝尝，尝尝甜不甜？来来来，尝尝啊，来啊！怎么？你是嫌阿母？没有。阿母做的很好，我吃。来，尝一块啊！阿离，你吃个杏仁糕为什么紧皱眉头啊？是阿母做的不好吃，是不是？没有。很好吃。很甜。真的？阿离喜欢就好。如今城里虽然缺东少西的，可是这杏树结果了，这个杏仁糕啊，你想吃多少便可吃多少。阿母不会亏了你的。
好。哎，喜欢吃就多吃一点呀！快来，快来，快来啊！傻孩子，你慢一点，剥着呢啊！霍夫人还当子申是孩童呢，为何我觉得霍夫人的病，今日瞧着比之前精神好些呢？君华上了年岁，熬不住病了。如今看似精神，实则已油尽灯枯了。她是霍家伯母早产生下的，从小身体就不好，才受尽了宠爱。为了领贼，拼死生下了子胜，却落得了这般的下场。其实不止君华，子胜也是早产儿。我记得当年他生下来的时候，就像个小猫崽儿一样，大家都觉得他养不活，才给他起了阿离这个名字。倒是霍家大嫂生了几个儿郎女娘，全都健康，壮实得很。这为求平安啊，便将自己儿子的名字给了子胜。那霍冲将军的儿子叫什么？不疑给了阿离，君华儿子的无伤便给了霍家小侄子。霍无伤。都说外甥萧旧，不疑和无伤这两个孩子有时长得很像，所以君华呢，就总喜欢把他们打扮得一模一样，让霍兄来猜。可恨那灵贼，整日里装出一副慈父的嘴脸，蒙骗世人，使得子胜有时他报过几回，甚至有时都会认错。两人真有这么像，连城阳侯都会认错，那还不是因为他极少亲近孩子的缘故吗？虽然这两个孩子相貌很是相似，但脾性却相差太远了。一个呀调皮好动，喜欢爬树、登高；另外一个呢文静明理，喜欢看书习字。虽然性情不同，但两个人相处却极好。阿离喜欢吃杏仁，这阿争虽然碰到杏仁就会起红疹，还是愿意上树去为他摘果子。子胜如今是霍家唯一的血脉，万不可再去拼命了。他要是有个长短，这君华……孩子，子胜就托付给你了。待你大婚之日，你阿父阿母给你备了多少嫁妆，叔父照原样再给你备一份，可好啊？不用了，皇后也说过此话。我的嫁妆已经很多了。哎，哪有人嫌自己嫁妆太多呀？这再说了，你的嫁妆如果少了，将来见到豫昌郡主抬不起头，那可怎么办？我的嫁妆多寡，与豫昌郡主有何干系？人家琴棋书画、女工烹调样样精通，又是都城里出了名的贤良淑德。你呢？我听闻你缝补个铠甲都能弄出个鸡翅膀来，害得子胜被众将官笑话了多日。这嫁妆要再不丰厚些，那不什么都比不过人家呀。崔叔父，我觉得
你我缘分已尽，就此告别，天高地远，不必相送。你是鸳鸯，不是妓。气性还不小，这孩子有点意思。你怎么了？没事。怎么长了这般多的疹子啊？应该是操练的时候被蚊虫给咬了。大冷天的，怎么会有这么多蚊虫啊？我看看。你发热了，好烫。请靠下。医师说少主公是食不得杏仁才会发热，过一夜便好。可为何少女君一言不发就走了，都不等少主公醒过来？定是其少主公不爱惜自身吧。只盼着彭坤能赶紧将孤城一案都交代了，这样少主公也好早日放下心结，与少女君完婚。少主公，医师不是让你多歇歇吗？你怎么又起来了？等不及了，再等就要晚了。我们去廷尉府抢彭坤。是。说，为什么对乾安王下手？为什么要对孤城下手？林不言，你私自把我从廷尉府掳到这北军狱，分明是想滥用私刑。我可以保证每一点都落在同一位置。不知彭将军能受得了几鞭呢？说！我看将士们出生入死，乾安王坐享其成，不断高升，我杀他有错吗？小乾安王无能，却只等着继承不娶，沿袭王位，父死子继。我们这些寒门将士什么时候才能出头上位？只有老乾安王在阵中死去，小乾安王无力安抚不娶，我才不会永远只是个副将。至于孤城，没有及时能够救援，完全是他祸冲倒霉而已。不可能！你在寿春，你说此事与林毅有关系，是什么意思？孤城城破，是不是因为有林毅在城内做接应？你已经是文氏的一条狗，怎么
连自己的亲生阿父都想要反咬一口，去邀功吗？我什么也不知道。有种，你杀了我，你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雍王我杀了，文修君我贬了，小月后我也令其滚去了皇陵。你，要杀你，易如反掌。我要的是让你生不如死，而这里至少就有上百种法子。彭将军是否愿意一一试试啊？你方才为何对着霍将军的画像出神啊？我是觉得霍将军与子胜倒是有几分相像。都说外甥萧旧，不疑和无伤这两个孩子，有时长得很像。虽然性情不同，但两个人相处却是极好。阿离喜欢吃杏仁，这阿争虽然碰到杏仁就会起红疹，还是愿意上树去为他摘果子。怎么长了这般多的疹子啊？应该是操练的时候被蚊虫给咬了。少商，皇后怎么还没睡啊？于近日身体不大好，眠浅。瞧你屋子灯还亮着，就想过来看看你。皇后可是因为储君之事而烦忧？娄太傅乃太子师，这段时日，文修君、王纯、五公主，还有娄太傅接二连三的出事。即便东宫能从此事中摘出来，怕是太子心中也不会好过。皇后，我偷偷离开都城，把楼奔查了出来，才会连累太子殿下。皇后不怪我吗？为何会怪你？你乖巧听话，余怎会不知你心中的苦楚？其实，余心中甚是敬佩你。若我当年也有你这般孤勇，或许也能救下我的阿父阿母。皇后要先保重自己。除了太子的事情，你还有好多事情都要操心。是啊，如今余只操心你与子胜的婚事。皇后，跟我说说子胜的事情吧。
他的性子是一直这么清冷吗？我听闻说他跟霍侯公子长得像，小时候大家都经常认错他们。像也不像。子胜小时候欢脱得很，而无伤总是沉默寡言，少年老成。只是后来出了那样的事儿，子胜就变得像无伤那样不爱笑了。其实他有许多习性跟无伤像。圣上也曾问过他，他说他要为死去的无伤活着，不能太恣意了。这孩子前半生过得太苦了。余庆幸他身边余生有你。我也庆幸他身边能有皇后。其实子胜帮我们更多。不管发生何事，人总要往前看。你莫要为他担心，他行事啊，自有分寸。快些睡吧，或许明日会更好些。皇后，今日你能不能陪我一晚？这有何不可？让程少商出来见我。庞夫人，不得在此喧哗，此处是长秋宫。我不管什么长秋宫，我现在就要去见程少商。别挡我！庞夫人，程娘子，过去是我对你不住，今日特地来给你道歉了，求你让十一郎放过我夫君吧。当初你阿母险些被处死，你都不曾这般狼狈哀求。如今为了一个郎婿，你竟做到此般，你真是一点骨气都不要了。我腹中的孩儿要是没了阿父，我还要这脸面和骨气做什么？起来，快起来！我求求你帮帮我吧，帮帮我好不好？你可以没脸没皮，但长秋宫的脸面不能不顾。你为了一个不忠不义的男人值吗？他在你们眼中不忠不义，但是在我眼里，没有人更比他有情有义。是，他忤逆谋反，甚至杀我亲人。可你知我这些亲人算什么亲人？我在娘家过的是怎样的日子？阿父窝囊，阿兄纨绔，阿母更是心中只有舅父一家人，随时可命我为他母家牺牲。没有人关心过我喜欢什么，更没有人在乎过我想要什么。除了他。可那又如何？火灵，
你清醒一点，那毕竟是坑了孤城的反贼。他早年在孤城，瘴气重伤了身子，患下喘症，所以院中从未有过花草。他得知我喜欢侍花弄草后，便不顾危险，让人带来了许多稀罕花草种在院中，就是为了哄我开心。为此，他不敢踏足我的院子，这也让我安心不少。有一夜里，我屋中暖炉点燃帐子，起了大火。我以为我就要死在寿春了，谁知他竟不顾性命，拼了命的来救我。试问我阿父阿母，谁人又能做到？郎旭倒是个好郎旭，想当初你还不情愿嫁呢。从那次后，我便发誓，我这条命都是他的。程娘子，所以我求求你，你帮帮他吧，你帮帮他好不好？彭坤谋反，那是株连九族的死罪，你当真觉得我一个小女娘可以说服圣上救他？不是，我并非让你饶恕他，我并非让你去救他。他既然谋反，便不可能免死。只是林不疑将他从廷尉府带走，关押在北郡狱，连夜审讯。林子胜心狠手辣，定会对我夫君用尽酷刑。是，我夫君的确有错，但林不疑滥用私刑逼人认罪，难道就没错吗？彭坤所为罪无可赦，还需要逼他认罪？王林，我帮不了你，你走吧。程少商，看来你对林子胜真的是一无所知啊。林子胜才是这个世间最深不可测、最心思可怖的男人。我夫君在都城多有耳目，他曾与我说过，